们搭讪让我的东京第一天就是很爽。哦，对呀。我们要分清点，定完成。耶，去吧！真的推荐大家一定要用网络登机耶，但是你们也不要跟我抢网络登机啊，不然这样子我就要排很久。因为大家都不会用，啊，我们会用的就是先知者先赚后知者的时间呢。真的省很多，我们起码省了一个小时半吧。对啊，因为我刚刚一到，然后就看到没有人在用网络登机，大概两三组人而已。我马上就赶快开网页，赶快用网络报到，然后就十分钟搞定了，现在就很顺利出境。要不要去贵宾室休息？听说有一个免费贵宾室，我们上次有去啊。我们现在已经在贵宾室了，这边有淋浴间，它这边就只有两间淋浴间，然后要很多人的话就要排队一下，洗漱用品要自己带，蛮酷的。我本来以为你会直接买最大的，因为哦，这东西叫做分散风险，你宁愿买256买很多张，你不要512只买一张。哦，你五一二一张弄丢，你就整张没了。买两张256，五一二要1800一张，256的话，两张买两张才1600。好冷，机场都有一种很刺骨的冷。但是我每次因为进韩国要脱外套，我又很懒得穿，然后我进来就会很冷。每次都会造孽。飞机上的安要好。飞机上的茅台要加钱，因为我们是住联航，联航就是什么东西都要收钱。登机啦！机舱里面很干，我要先擦一点小白片。洗太多有一点就可以擦，不用擦香水了。就做好了机上保湿了。嗯，手又红红了，穿的印记。来，东京的，哇，天气超级棒的。我们刚刚排海关排超久，应该排了半个小时有了。然后出来刚好就可以领行李。他们刚刚很奇怪，他们有叫我们先用机器按一下，然后还是要稍微排一下海关，对，因为他们要扫 QR code。这样哇，用一次就脏了，脏了。我还想说我下次要帮他买行李套，结果就来不及了。刚刚那个本人跟我们两个人讲韩文，然后我们看起来很像韩国人，皮肤白嫩。这个特快车比京都的新好多哦，比较新。京都的那种旧臭臭的那种旧自强的味道，对，这个就是一个全新的。我们爱美的处女座长痘痘，我爱吃果冻，我爱吃一条眼睛超干。大家看到晴空塔吗？我们现在要先把东西塞进去，我这样子要开上面罩，刚好塞进去，怎么办？我一上来就是各种诱惑哎，哇，那个大鸡看起来好自物，还有蛋糕看起来蛋糕。我不知道，他可能要称赞我很漂亮吧。我以为他叫我不要拍他，吓死我了。他是我的 type 什么东东什么 type。 哇，我第一次被日本帅哥搭讪呢，你要跟好我啊，不然我等一下就被日本帅哥搭讪走，好爽哦。
我还是觉得好爽，他的搭讪让我的东京第一天就是很爽。不会来东京第一天就被搭讪的，而且我今天还没化什么妆哎，我今天化了超级淡妆哎。反正我们就是一个走到韩国被认成韩国人，走到日本被认成日本，大家都先对我们喷一堆本地语言，我根本就听不懂。什么时候才会有那个可以随行的耳朵翻译机？太期待了。我们刚刚已经寄完行李了，然后他那边是可以长期寄的，就可以寄2到7天，然后。如果你要去箱根，你不想带太大的行李，因为去箱根也要是要从新宿这边搭车嘛。那你不想要扛那么大，你可能去了3天，那你就可以把大行李放在这边，这样子搭大众运输什么的就会方便一点。只是说当然要多花一点钱了。我们现在要去旭旭苑吃饭。你说台湾人吗？对对。台湾人比较会靠右哎、欸。他们是真的就是你到底要走哪里，你为什么要穿到我中间，一直从我正前方走过去。有没有长期住在日本的朋友们可以为我们回答一下，到底要走左边还是走右边。这边有很多牛郎店，这应该是晚上会比较热闹，万圣节的感觉。然后想去玩一次看看。这是劳斯莱斯吗？对呀、啊，紫色的劳斯莱斯哎，哇，看来这里是有那个红牌哦。这家店看起来就很高级。到了到了，嗯，有一种中世纪的感觉。嗯，哇，我们住包厢哦。好的。你说午餐套餐吗 ？Large size, large, medium, small. Medium. 你看他们刚刚还有把我们的衣服罩起来，这样就比它比较不会那么罩，吸味道。我是觉得日本饭很好吃，上次中的就很大嘛。对啊，对啊。我是觉得日本饭很好吃，所以我想要点中的。我还在想说要不要给大的，我刚才有在想要不要大的。没关系啊，我点中的，我吃不完给你吃。他说 peach colobis。哦 ，peach colobis。colobis 啊 ，colobis。我想说你到底在听什么？难道他乌龙茶是 peach 的？然后想說 peach 蜜桃乌龙，哎、欸，好像不错哎，我也想喝。可是你点的，那我要点，我要还要再点吗？在那边闹，这也就是很有歌舞伎町的感觉。嗯，好像台湾的比较有一个酸的感觉。对啊，好香哦，已经等不及要开吃。虾子、上脊肉、牛五花之类的，对，虽然我们的基本 set 是一样。哎，它虾子蛮大只的。情人节快乐！哦，对耶，我们的情人节总是特别晚过，3月14日。前天看大家在那边po，想说啊，什么情人节？我也是在想，什么叫情人节？怎么突然那么情人节？不是2月14日已经过了吗？对啊，啊，白色的，白色情人节，沙拉拌这个油香麻油，好不是哦？哎，它菜点蛮多的，菜肉饭3-2-1，很棒。光这个菜配这个饭就好吃了，耶！可以了吧？那块应该可以。有腌过了，嗯，很好吃的，真的是那种1000块左右的烧肉的感觉。那我觉得肉怎么样？它的油花也蛮够。嗯，噔，揭晓，揭晓，8000日元，1600。现在对啊，现在大概1:5，1:5啊，1600而已耶，还不错，我觉得肉还蛮好吃的。刚刚好饱，不会太多又不会太少，然后又有点精致的，然后又是可以负担的价位，就蛮不错，就不会说你一餐一定要吃到1500，然后吃的好饱好饱，你800块是吃的精致小肠，就舒服就好吃。这里真的好多牛郎的摊板，还有网球王子类型，
那个是 free 吧，好像是网球王子。好喜欢。今天感觉晚上来会很可怕。我上次问我那个同学啊，他跟我讲说，其实这种店他不能把你拦下来，拦下来的话他犯罪。新娘，安新娘。哇，你看，怎么还一个呢？对啊，他搞没有，他搞不好这样，我也不知道，因为照片看起来很大嘛。除以五200块哦，吃到吐。这样感觉也很厉害哎，都是鲑鱼卵哎。它的鲑鱼卵，地的那种鲑鱼卵海胆，小狗店，小狗咖啡，小狗咖啡。我已经知道不要吃蒜炸，蒜炸真的好贵哎、欸，对呀、啊，还要逼我吃那个难吃的高丽菜，还要收我钱，还要逼我喝那一大杯饮料。这里是窄到只能通过一台车，对，他技术超好的。嗯，感谢我们的司机。啊，对，这个，我帮你搬哦。我们因为这次樱花季住宿太贵了，我们订的选别。Thank you。玩到六本木了。装置艺术啊。哦，啊叫大蜘蛛。刷 QR Code 上去52楼喔，欸，这边还有点爱丽丝梦游仙境的展哦，上面有一些帅哥哦，哇好高哦，哎呀，小暖了，就是要看晚上，它这样亮亮的，然后大街上旁边房子都有一点点红红的，超漂亮。我们晚餐呢，决定来试试看吃 shake shake， 这边可以自动点单，是蛮爽。里面没有位置了，所以我们走到可以。走户外野餐感。你看那边安安咬的，对呀、啊，有点早上他们有点吃，更热吃，没有热、哦，还有个热，哦有热式的感觉，热式波浪式。我们是很好奇这奶昔啦，它看起来就热量好高哦，好可怕。台湾以前的那个麦当劳我们没有喝过，麦当劳有奶昔，叫什么？我们也喝过。但我也没喝过，我都爱喝可乐。哦，它是蛋卷冰淇淋啊。蛋卷比较水版的蛋卷冰淇淋。没有，它就是蛋卷冰淇淋，装在杯里面。对不对？真的。蛋卷冰淇淋啊，我的形容是100分的。哇，现煎的汉堡肉等了很久。哇，值得我等那么久。它的牛肉超香的，它很窝骨哎，一餐400块有差，就要把它想成是那种美式汉堡店，而不是素食店，对，就是价格就可以接受。啊，我现在要来 Lumino East 大开杀戒，没有啦，每次都说要大开杀戒，然后看到他们衣服价格，我就先退避三舍。哇，这街头也很多人哎，很多、啊，那怎么过啊？一如我所料，我刚一件都没买，铩羽而归。我没来第二次了，我还是被日本的衣服吓死。对啊，真的很贵，超多人。我现在到四处横丁了，这边就是有很多居酒屋，但是有一些不能摄影。然后这边感觉就是随便挑一家你自己喜欢的进去吃就好。我们现在
结果我们刚刚就去狮子横丁拍个照，那边的感觉不太优啊。那边的店，它的 Google 评价都蛮差的，就吃个感觉吧。所以我们决定还是去吃品质保证、熟悉的鸟贵族。哇，大啤酒！大啤酒！我的第一道菜，山药什么？山药铁板菜啊，胖哦。各位观众，我就问日本人的小碗到底是多小碗？还好我们点小了。哇哇！上车！我们刚刚回来的时候，又去超市买的东西，大吃一顿。现在要来一日的补偿。在外吃美食要维持身材，还是需要靠一些发胖。会不负任何的，无疫情成绩脂肪功能高原血抗淀粉杀手，包覆油脂帮助排便的酵素。在日本吃不到素菜，酵素一定便宜。除了这些保养皮肤的更胜胶原蛋白水光蜜，保养骨头膝盖骨热线，最重要的益生菌，出国在外最怕感冒，没有健康的身体可以走景点。大王